大家好，我是意大利豹。这期视频我带大家去探索一个广东渔村，这里的海水干净又卫生，巨大生蚝平均一个只要6块钱。我把车开到大路尽头，在海边烧烤，把酒言欢。吃生蚝的时候，我甚至找到了接吻的感觉。大学生放寒假都干些什么呢？我想我今天做的事情就非常具有代表性。我打算开上这台豪华 SUV 去广东的一个巨型生蚝养殖场，买一些最大的生蚝，然后在海边烧烤，摁造蛋白质。咱们出发吧！其实专门开车去一个地方吃那的特产是很蠢的行为，比如这次我去养殖场吃生蚝，油钱加高速费都要200-300块了，可以在咱们深圳吃一次海鲜自助餐。但我为什么还是要去呢？因为我很有钱。Country roads, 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, West Virginia, Mountain Mama, take me home, country roads。专门来买生蚝的人开的都是豪华车，一辆是宝马 X3， 另一辆是雷克萨斯 NX， 跟我的国产越野车属于一个级别。生蚝养殖场有多大呢？这一片都是生蚝壳堆成的山，连厕所都是生蚝盖的，里面传出来一股海鲜味。生蚝是海水过滤器，海水里有什么，生蚝就吃什么。水质越好的海域，养出来的生蚝自然越干净。听说在印度喝恒河水可以火，那我在广东喝生蚝水能不能长一些粉丝呢？咱们试一下。干净又卫生啊，兄弟们！刚才我演的，我只是喝了蜂蜜水。这应该是最大的吧？啊，对。最大的怎么卖啊？62。这个小蚝能卖多少钱啊？20块钱，用来煎蛋。批发价就有20块啊？那因为我们打这个比较很难打嘛。人工费贵一点。那你一天能赚多少钱啊？大概有时候100多。你今天几点下班啊？大概就是5点多。那你下班要不要回去做饭？要。你给我当落班4、5点，4、5点，5点4点多。回去要不要做饭啊？要啊，没做饭不要吃啊，小孩全部没在家里啊。小孩你哋幾多歲啊？50多，就差不多60歲啦。其他人覺得同你差唔多大吧？差唔多也有，小一點也有。最多幾多歲啊？最多70多咯。大部分50-60歲啊？大部分打工的人都40的，40多、50多、60多。买海鮮最容易被宰，我決定先觀摩咱們專業的大姐。多少咯哈？肥嘟嘟的。幾㗎？你按世界，你看沒？世界肥哦，太介少。世界按世界。一介過一介哦，今仔日按麼？可佢按到水啊！哇！毛絲的，可能是。哈，好吧。啊？35的不講價的，我們都8塊錢3斤哎，可以了。8塊錢3斤哎。我已經學會啦，接下來請看我實操。你們最大的生蠔是哪一款啊？我要買生蠔了。最大。啊，這個是最大的一款是嗎？哇，很大，跟手掌一樣。啊，這個啊，剛開的啊。哇，沉甸甸啊，開得非常漂亮，很完整。這個怎麼賣啊？這個75一斤是吧？我只買1斤也是75嗎？是啊。那我要1斤這個，你可以給我洗幾個殼嗎？我挑給你啊，5塊錢啊，5點啊。哦，殼也要錢的。對，你不用空挑啊。要洗是吧？要敲是吧？要時間啊。哦，懂了。那你好，那就行，要1斤生蠔和5個殼。啊，剛好1斤了。剛好1斤，行。我以为来养殖场买会便宜一些，
啊，但没想到啊，这1斤的大蚝也要72块，甚至连这个壳都要收5块钱，你们觉得划算吗？你们听这滋滋滋的声音，太棒了！大家好啊，我的生蚝烤完了，特别香，咱们赶紧尝一下吧。自己千辛万苦、千里迢迢亲自烤出来的生蚝，感情分都要加10分啊！哇，整个拿出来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，每次吃完蒜蓉烤生蚝，我们第2天拉的屎就会特别臭？究竟是蒜蓉臭还是生蚝臭呢？或者说人拉的屎本身就是臭的？这已经上升到哲学层面了。咱们还是先吃生蚝吧。太香了！哇！这可乐在车上颠簸太厉害了，说明我车技也不太行。男人可以穷，但一定要优雅。Cheers！ 此情此景，怎么可以？此情此景怎么可以不写诗呢？我就来献丑一下吧。一口可乐，一口蚝，你们看着吃不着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生蚝外壳是硬的，里面的肉是软的，就像人的牙齿和舌头。这辈子还没有接过吻的朋友，可以尝试一下生蚝，弥补一下人生的遗憾。注意要选大个的生蚝，这样它的尺寸跟人的舌头更接近。接下来我示范一下用接吻的方式吃生蚝。我想偷望呀望一望他，假装欣赏一瓶花，只能偷看呀看一看他，就好像要流浪一幅画，只怕给他知道笑我傻，我的眼光只好回避他，虽然也想和他说一句，身旁有个他。为什么这小牛这么乖呢？也没有绳子拴着，它们就站在这一动不动的。